星星宝宝找不到妈妈了，就发出闪闪的光。这时，星星妈妈看到了，忙飞过去。Oh no! Hello， 小朋友们，萌鸡小队成员因为贪睡不起床失去了颜色，那快和我一起帮助他们选择正确的闹钟吧。这个是细心会照顾人的老大大宇，那他的闹钟会是哪一个呢Oh no! 不对哦，不是这个。哦，选对了，这个是大宇的闹钟，棕色的。棕色 brown 棕色 brown 哇哦，这个是老二朵朵，那她的闹钟会是哪一个呢？女孩子应该最喜欢粉色的，我们试一下粉色吧。天哪，我们居然一次就答对了！朵朵的闹钟是粉色的。粉色 pink 粉色 pink 顽皮淘气的老三欢欢，可是他的闹钟该怎么选择呢？不对，不是这个哦。哦，答对了，这个是欢欢的闹钟，蓝色的。蓝色 blue 蓝色 blue 这个呢是好奇心非常强的美琪，她的闹钟我知道是什么颜色的，是黄色的。黄色 yellow 黄色 yellow 好啦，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帮助萌鸡小队成员找到了正确的闹钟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不要忘记点赞订阅我们哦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